美国对于中国大陆的太阳能进行了反补贴初判之后，中国大陆的客户目前全面进行砍单。不过有部分已经运到中国大陆境内的电池产品遭到了客户要求出示产地证明，甚至以货到不领的方式对待，让不少国内的太阳能电池厂急着跳脚，扬言针对损失不排除要提起告诉。